镜到底详细带你们看看我家仓储一体的开放式厨房。首先我们看到的是这一个长度1.5米、宽度80的岛台，台面材质是深灰色石英石，底下呢我是做了一圈踢脚线灯带，再搭配一根1.2米的线性灯，实用性和美观性都很好。这个高柜呢是我后期加的，下面是做了一个可以安装洗碗机或者是消毒柜的柜子，消毒柜还没买，这里面暂时先收纳一些风车凳，特别实用。这上面是一个超大容量的嵌入式蒸烤一碟机，对我这个懒人来说，现在每天基本上都离不开了，可以说是解放双手，万物都可蒸都可烤，就是不想自己炒。再过来这边呢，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我把我的推拉门移出去了？后阳台我还是用推拉门封起来，然后冰箱放在阳台刚刚好，很完美。餐厅看起来更开阔，直接搭配一个1.3米直径的圆形餐桌，简直不要太香哦。餐厅上方再搭配一个布灵布灵的水晶灯，这款灯呢是跟客厅配套的，航空绿的材质，任何风格都可以搭配。我家的尺寸是最大号的，装上去整个气质都被拿捏的妥妥的。再过来就是你们最喜欢的一个餐边柜了，整个柜子采用的是5把手斜切海棠角工艺，颜值高又实用。这就是我家整个厨房和餐厅的大概。想要柜子尺寸的，下次再给你们分享。